Leider, leider.那你这咋也开？这两盘都是肉，看选哪一个。都是肉。啊。这个中午啊，那我就选这个。等等哈，咱先把面一吃，然后再吃肉，省得我跟你抢。啊，那行行行，那就先吃面。哎呀，就爱吃肉了！这是生肉？那我没骗你嘛，两盘都是肉嘛。哎呦我的妈！来了来了。咱坚持哪一个？我就是上了份就行了嘛。这里没有烤肉。我鸡爪子也是肉嘛，我吃鸡爪子跟上了份就行了。烤肉你自己吃。我看的明明白白的，你给我说有烤肉，你这是当瞎呀？早都把你看穿了，就你这点小心思，还想骗得了我？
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来了来了，那这啥？咱先吃酸辣粉，一会儿吃完一块吃。吃完酸辣粉再吃，这怕是你的阴谋吧？不行，这我得想个招先吃。你给你重泡一杯去。可不能再吃了，再吃就被发现了，那不就完蛋了吗？趁他没发现，赶紧恢复原状吧。就你的智商还想骗我，一会儿还是吃骨头去吧。可咋吃饱了？我不吃，你吃去啊。你这是要给我玩空城计呢？来了来了，那做啥好吃吗？咋那旁边抠？这俩里面都是肉，看吃哪一个。你的空城计早都被我看破了。愣子吃这个。呀，可吃。给。愣子吃这个啊。
让我看你吃啥好。这连个肉菜都没有，饭还做这么少，这做的是个啥呀？有好东西也不说给我尝尝，拿来吧你。你给你从倒下。饿的深呀，自己的不够还把饿的也吃了。还好我早有准备。今天给老公加个餐，鸡翅都给他。天天不好好吃饭，竟想着整我。我吃这个。你就吃这个？你说去。瞎子才吃那个，我这个有鸡蛋呢。
这几次